今天要去一个朋友餐厅的试吃会，试吃，顾名思义就是蹭吃蹭喝。今天是广东菜，阿仁现在已经马不停蹄的赶过来了。嗨，生意兴隆，生意兴隆。阿仁韩国代表表示慰问过来。老板娘来了，咕噜咕老肉，咕噜咕噜噜。吃个饭还得做问卷呢。 센스가 없었네. 한국어가 없잖아요. 试吃一下，好吃好吃，这都是第二道，还蛮香的这个茶。阿仁给了2分，你打他给了2分。我们是来吃的，他是来品鉴的。漱个口，尝菜。咖喱牛奶，哇，我这个期待住了。一个没有中年，谢谢。 감사합니다. 내가 안에 좋아하는 젤리. 我这个奶茶绝了呀！这个粥确实挺好喝的。好盐！牛腩来尝一下，萝卜再来一下，求我信号。 너무 맛있다. 又来了，给隔壁一家小孩馋哭了。哎，放这儿，放这儿，给我打包一份。不好吃肉，怎么样？ 존나 맛있어. 干炒牛河， 면이 너무 다 끊겼어. 给了1分，吃席吧。우리 거야。 맛있는데? 发现吃不下了呀！哎呀，他超认真，吃一口写一句。他的职业也会作为试吃员。上菜啦！ 이게 더 달라? 약간 농. 大家多省点，不然就没了。我觉得好香啊！ 근데 이거는 존나 好吃. 这个海鲜粥已经成功拿下韩国人的胃了。皮蛋，皮皮我送你。 싱크라. 난 이거 맛있겠다. 한 입만 먹을게. 고생했다. 너도 고생했어, 많이 먹었어. 交问卷，我们2人的问卷，大먹었어？ 哦，今天也不是白来的，还拿了点东西走。나 좀 어저께.